Swatch 联名 BAP 推六星表环游世界。潮流腕表品牌 Swatch 日本潮牌 BAP 5月31日在东京举办国际发表会，推出六款联名表。每款指针尾端与下表带都有经典圆人头图样装饰，五款城市表全球限量983只或1993只，向两品牌成立的时间致敬。此次发表会也砸下重金，租下5个地点展出，并花费近40万元台币，将往展场的接驳小巴士披上各城市表主题外衣。时尚登录新闻，想要记得赶快预购哦！报道。收看苹果新闻网健康频道，疾病远离你和我。